门打开会有什么？一只鞋子给我吧。我们介绍角色。窗户紧闭，然后以这条为界限，这边是邻居，这边是我们家。可是为什么尸体大部分都分布在我们家，然后隔壁家却一点尸体都没有？刚刚那些就是我们的案发现场。好，那如果刚刚那些是我们的案发现场，你们觉得那几只蝙蝠和鸟为什么会死呢？请把你们的推理写在下方留言中，我会去看哦。加油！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要订阅加留言，还要把小铃铛打开才可以收到我们的影片通知哦。拜拜。